大家好，8月18号早上瓢泼大雨啊，路过一栋建筑物外，我看见它这个水啊是直接排到马路边，这是什么骚操作？不懂啊。前面这位美女啊，裹了一个塑料布啊，挡雨啊。现在7点20啊，8点不到啊。看一看法拉盛街头这个共享滑板车的命运啊。就这么随气的丢弃在街头啊！今天下大雨，观察一下，前面也是摆的个乱七八糟的哟。还好啊，这个共享单车就是淋了一下雨啊，我不知道它这个电池会不会受潮啊。还好没有被人破坏啊。我前几天看有人拍的那个法拉盛街头，有些共享滑板车都被人就是破坏了啊，人为的破坏。哇，今天雨很大。这个街头卖早餐的餐车都没有开门啊！现在往法拉盛缅街走一走啊，给大家扫一下街。走到中美超市这里啊，雨越下越大了，看一下，就是再大的雨啊，也阻止不了我出门啊，除非天上下刀子我就不出来。哇，街边都在卖早餐了哇，面包。大叔，面包多少钱一个？这2个1块钱，这里3个1块钱。我2个1块钱。哇，不错，那个是红曲粉啊，这个哈，这个是红曲粉，是不是？是红酒。啊，扫下街给大家拍一下。新天津包子啊，都开门了。这边是送海鲜的啊。我经常在他们家买那个花生米啊，非常不错，4块钱一盒。哇，新鲜出炉的韭菜盒子，2块5一个，很便宜啊。有的地方卖3块，他们家2块5。猪肉饼2块5啊。看送活鱼的啊，超市还没开张呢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吃啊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裤脚啊，全部淋湿了啊。我是一只手撑着伞，一只手拍视频啊。哇，这街边还睡了一个人啊。这天有点凉了啊，今天27、8度吧啊。旁边的蛋糕店都开门了。哇，这个电动自行车放在这里淋雨啊！你看它的电池都还在这儿，是不是那个是电池吧，朋友们？锁了个大铁链子啊！但是这种电动自行车最好不要淋雨啊，因为淋雨以后你再充电，很容易发生一些安全隐患啊！这是卖电动自行车的老板告诉我的。哇，走过来你看双喜超市啊，卖福州小吃零食，超市这么早就开了啊！哇哟，灯火通明啊！8点钟不到啊！大家看一下啊，哇，这街边也有卖早餐的，哇，早哎，卖的饼啊，这个多少钱一个？买什么？这个1包1块。哦，1包1块。这个1包1块，这。哦，1包1块，哇，这么大一袋才1块钱。这个1块钱3个。哦，1块钱3个啊，哇。那里有1个1块。哦，这是贝果啊那些啊面包，啊，好的，谢谢啊。哇，大家早上可以洗澡啊。可以捡便宜啊！哇，今天卖菜的少了，雨太大了啊！哦，卖菜的都躲在这个屋檐下了啊！哇，雨太大了！哇，这个茄子长得好漂亮，这个是真的是自己种的，你看，它的大小不一样。对，这个有8的。超市买的那种都是个头一样大。咱们以前老一辈种菜都是歪瓜裂枣，你不要说歪瓜裂枣，歪瓜裂枣其实非常好吃啊。因为都是没有打药的，你看它的每个颜色啊，每个大小都不一样啊。早上好，早上好。哇，四季豆这个小白菜多少钱一把？3块钱。3块钱啊！哇，这个小西红柿种的不错哎。你这是纯天然无公害的啊。今天下雨啊。你看今天卖菜的就比较少了，平时很多。哇，都是自己种的，这个瓜种的好哦。多少钱一条大的？大的这条还大。哇，8块钱。8块钱哇！我不贵。不贵。7磅的8块钱哪里会贵？对，要种一个夏天的啊。现在收获的季节了。这个我们四川人叫的冬寒菜，这是空心菜，豆角也好吃，四季豆都不错啊。好。哇，雨还是比较大呀！这来到了长江超市喽。
今天是星期天啊，所以路上的车呢少了一点啊。所以就像我昨天说的，很多朋友问我啊，怎么做自媒体？我就是说要有一颗持之以恒的心，坚持。就说谁也阻挡不了你拍视频，对不对？你就在大街上拍每天自己的衣食住行、一日三餐，谁也阻止不了你，谁也没有权利阻止你拍视频。拿起手机就可以拍，只要不违法啊。特别像这种极端天气啊，我是比较喜欢出来拍的，除非打雷啊，一般我不会出来。所以就是说，做任何事情，没有人可以阻止你、破坏你，阻止你的只有你自己。像这种天气，谁都想待在家里啊，不想出门啊。像拍这种扫街的视频，你只要不违法，对不对？就是想怎么拍怎么拍。你看油管上很多老外每天扫街，对不对？哇，街边的婴儿车啊，废弃在这里了，可能格子坏了吧。公交车站也没有人等车了。不下雨的时候，周一到周五这里排满了人啊。今天的气温不高，27、8度啊，秋高气爽的啊，可能一会儿就会出太阳。现在雨停了啊，7点36分啊，雨停了。一会儿扫完咱们纽约黄社区法拉盛这个街呢，我就要去曼哈顿。今天有一个游行啊，是关于抗议这个美军驻扎在南韩的一个示威游行活动啊。感兴趣的朋友啊，也可以去曼哈顿参加啊。现在我爬到了这个长岛车站站台上面来，给大家扫一下远景啊。现在又下起了这个毛毛细雨了啊，这个下雨出来拍视频还是别有一番风味啊。所以像我啊，从小呢，我家里亲戚就说我是穷人的孩子早当家。进了社会呢啊，像我这种社会底层没有什么背景的人呢，只有勤力啊。就是比别人起得早，睡得晚，所谓的笨鸟先飞嘛。拍完这个视频啊，我就赶紧的回家，把这个视频分享给大家。然后呢，一会儿出门再吃一个早餐，再拍一个视频啊。早餐咱们也不能浪费，对吧？自己花钱自己拍，哎，又多了一个题材，对不对？谁也管不到。每天想吃10顿、20顿都可以，只要自己吃得下。如果为了拍直播啊，想多拍题材。一天想吃8顿，吃不完怎么办呢？打包回家呗，慢慢吃，是吧？只要不浪费食物。大家说的有没有道理？花自己的钱，对吧？没毛病。青岛饭店啊，我已经来拍过他们家吃早餐了，今天准备换一家啊。法拉盛那么多早餐馆啊，挨着吃。这个缅街青岛饭店隔壁有一家名味食坊，这里也是卖早餐，都是手工现做啊，味之名做啊，这有卖煎饼果子、油条炸鸡、猪肉韭菜包、猪肉大葱包、红萝卜香菇包、牛肉粉丝包、素春卷。啊，老板好勤力啊，这么早哈。现在的顾客还有点少啊，因为今天下雨啊。你看都是可以拍的啊，都是可以拍的。老板在里面看到我拍，人家也没说啊，都是可以拍的啊。走到小路啊，听说前面有个诸暨锅贴也很火爆啊，去给大家拍一下。我就先不进去买来吃了，因为我拿着雨伞啊，又背着书包，啊，路边的纸壳都淋湿了。诸暨锅贴也很有名的，老字号了啊，法拉盛的，很多朋友应该是吃着这个长大的啊。现在人也少啊，因为今天下雨啊，他们家价格特别便宜啊，韭菜锅贴8个才4块钱，我天哪！这边还有什么麻圆儿、春卷儿、豆浆油条，明码实价，明码实价。我好像在这儿买过一次啊，记不得了。哇，今天稍微淡一点啊，这个雨实在太大了啊，又是周末，大家在睡懒觉哈。看人家老板看到我在拍，也没说不准拍啊，很好的啊，一会儿过来买。现在先回家放雨伞啊。所以这个拍视频啊，就是想拍就拍，就像有首歌说的一样啊，想唱就唱啊，只要自己开心快乐，只要自己不违法犯罪啊，都是可以拍的。如果有违法犯罪的话，你拍的视频别人可以举报你的，可以向警察投诉或者向政府举报你啊，你就吃不了兜着走了。所以咱们拍视频就是怎么说呢？实事求是的拍，对吧？没人可以阻止你，就是天上下刀子要出来都是可以的。
没有人可以拦着你，限制你的人身自由，对吧？想拍就拍。你看百果园8点不到已经开门了，正在摆上这个新鲜的水果。你看，真的是刚刚从农场拉来的，拍给大家看。你看箱子都在这儿，现拆啊，真的现拆，真的是新鲜啊！你看盒子在这儿啊，拍给大家看，盒子就在旁边，师傅就在这拆哈，刚刚从农场拿过来的，新鲜到货啊！看一下，有图有真相啊，很新鲜啊，现拆啊。很新鲜啊，水果啊，盒子在这儿现拆，对呀、你看人家这是不是新鲜的水果？大家看，农场刚刚拿来的箱子啊，摆满了，在这儿拆，非常新鲜啊，他们家水果啊，法拉盛最新鲜啊！清晨的法拉盛街头就给大家扫在这里，因为下雨嘛，很多朋友没有出门啊，我就给大家及时一下报道一下，街边社在这里报道，路边社啊，谢谢大家。